双手合十，虔诚祈求菩萨保佑自己身体健康。李景峰多年前被诊断出肾脏癌末期，吃标靶药、做化疗都没有效果。我生病的时候，我的小朋友才国中，所以那时候我有很大的压力。我想说我能够多活一点，至少能够让他在成家以后，然后他能够了解人的生命流程就是这样子。想要陪小孩长大，所以当时透过癌友牵线找到高雄一家有在做免疫细胞疗法的医院，陆续投入将近300万元，最后才发现原来是一场骗局。最夸张的就是也有大陆人搭私人飞机在小港机场下飞机去他那边打，然后第二天搭自己的私人飞机又回去。后来我问那个小姐说，那她是什么病，他说是养颜美容。无奈苦笑，毕竟在连收据都没有的情况下，300万元等于打水漂。最后他选择到国外接受免疫细胞疗法，而当年的就医记录李景峰小心翼翼完整保留下来，除了是与病魔抗战的证明，更是提醒自己不要再被不孝业者坑骗。你在台湾做的这些东西他一定不会给你，最好是希望你什么都不知道，你对他100%信任，100%信任是最好的。溺水的人连一根浮木都想紧紧抓住，看准人性弱点，加上资讯不对等，打着免疫疗法旗帜诈骗的案件层出不穷。有很多不良的业者，他会收买一些假病人，透过这些假病人或假家属混迹在病友群中去做所谓的宣传效果，说啊我打了，然后我消失了很多，然后我的那个效果非常好，我的肿瘤都不见了，这是非常荒谬的，而且一直发生的。像在2019年，好心名医和张姓业务就涉嫌谎称以自体脂肪干细胞疗程可以控制病情，让癌末的李姓女子信以为真。但在支付240万元后，李姓女子还是病重身亡，家属份额提告，缠讼多年。今年法院二审以诈欺罪判好心名医2年，全案确定。自体脂肪干细胞疗法，它的适应症没有适用在癌症上。另外就是说，这个医师他们所处的这个院所，医疗院所，其实并不是属于核准可以实行细胞疗法的诊所。在特管办法实施到现在再生医疗法的通过这段时间，其实是一直不断的有被爆出来。卫福部2018年通过《特定医疗技术检查检验医疗仪器施行或使用管理办法》，简称特管法，开放6项自体细胞治疗技术，看似有法可管，但上路至今6年来乱象丛生。细胞疗法其实最重要、最关心的族群其实就是癌症病人，现行最大宗使用的也是癌症病人。那也发生了说有许多的癌症的病家，他其实倾家荡产，结果他换来的是生理食盐水或是不明的成品，然后甚至说有一些不孝的业者，他其实是用基金会的名义啊要求说你必须要入会，那我才能提供你相关的细胞疗法，来规避相关的责任。2024年5月，卫福部公布特管法时期以细胞疗法辅助治疗实体癌的结果，第4期大肠癌存活天数中位数为677天，肝癌是368天，胰脏癌344天，乳癌则无法计算。民间团体批评政府审核通过的癌症至少10多种，却仅公布4种，报告内容只有3页 PPT。资料过于简略，根本无从参考。他们提出的那个报告里头，大家可以看得到数据数非常的少，所以几乎没有什么参考价值。你很难去定论说 OK 这个到底是标靶出了就是帮助了病患，还是是细胞治疗，还是合并之后帮助了病患，这些都是很难去厘清的。第一个，我到底花了什么多少钱，每一个民众花了多少钱。第二个，这一些民众花的钱的疾病，哪些疾病别分别是什么，比如他在第几期的时候，癌症别第几期才是去使用这个再生医疗。第三个，这个病人呢都是去哪些医疗院所，也是没有的。包含接受细胞治疗的次数，过去几年接受了几个疗程，总花费金额多少等等，这些资讯都应该要披露。病人需要知道的是，这样的花费究竟值不值得。对病人来说，我今天要花上百万，但是我却不知道这个成效怎么样，然后
使用的人又那么少，所以对我来说，我不太建议病患就是在经济能力无法许可的情况下去做这样子的一个治疗。专家分析。